它已经用到了鸿蒙 3.0 了，全球最轻薄的11寸平板，一分为二，分身术。嗨，我是可恩，我从华为曼谷发布会回来了，然后我还带了这两个东西回来，噔噔。2022华为新品门，今天这一集就主要讲这两个产品啊 ，MatePad Pro 11寸，还有 MateBook X Pro。其实我出了新产品，还带了气管炎回来。其实发布会上还有发布的是 MateBook D16 和 16S， 我之前已经排好啦。FreeBuds Pro 2我迟点应该可能会排的，剩下来就是这两个新产品啊，要么不做，要做我们就全部一次过给你开箱测评完，圆满。哆来咪发哆来哆来咪 ，OK， 所以我们先来看看这个 MatePad Pro 11寸，我们先上手看外观，然后再来看看 Harmony OS 3到底有什么新功能。对，它已经用到了鸿蒙 3.0 了，走起。MatePad Pro 系列第一次用11寸的这个屏幕 size， 也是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圆照、这么大个的镜头。四方形平板配一个大圆形的镜头，乖乖。外形是奇特了一点，但是摸上去无论是造工还是手感，整个都是有 quality 有旗舰级的 feel， 是 ADAS 的。后面的设计也是比较特别，不知道你们看到没有，很低调的 bling， 很细很细的珠光黑，材质是会沾指纹的，但是因为这个珠光一摇动那个指纹就看没有了，巧妙啊。重量 449g， 厚度 5.9mm， 号称是全球最轻薄的11寸平板，跟我最新的 iPad Air 5对比，确实是比较薄的哦。再加一台手机，还是 MatePad Win。屏幕方面 ，MatePad Pro 贵 Pro 系列还用的肯定是一块好屏， 122Hz OLED 配上德国 TÜV Rheinland 全局护眼 3.0 认证，显示效果是不用质疑的啦。那声音部分呢，我就直接给你们听效果啊。我是觉得 Pro 系列的音效一直以来都很好的，上一代已经好了，这一代它还要第一次加入华为烧影屏，由两组高音还有四组低音的喇叭组成。我觉得可能影片你们 feel 不太出来，因为你们没有办法听真实的嘛，建议你们直接去华为店试听，真的会特别有感。噔噔噔噔，各位 ，Harmony OS 3来了，这一台 MatePad Pro 11就是第一台搭载鸿蒙 3.0 的平板。那鸿蒙。再一次 ，sorry， 等一下，我真的是要咳嗽了。那鸿蒙3有什么新功能呢？第一个更新就是 home screen 更加多 button 了。之前讲过 ，apps 是可以做成卡片式的嘛，方便很多，进去就直接打开。那现在来到鸿蒙 3.0 嘛，卡片的新功能又增加了。那现在卡片和卡片是可以自由组合，同样 size 的卡片是可以叠在一起啊，滑一下就可以一次过看完全部的记录。然后大小不同的卡片还可以做 combine work clock 啊，加 music 加 battle search 加相机，全部集合在一个大 folder 的样子。它就让你整个桌面的排版更加 freestyle， 完完全全可以根据你想要的方式去排去拉 folder 大小。你看我把那个卡片拖在那个瀑布洞很疗愈哦。第二个升级就是 App Multiplier 智慧多窗，普通的平板通常是可以 show 两个 app 吗？但是 MatePad Pro 11就可以同时升级到 StayZ， 先开 YouTube， 然后开我的淘宝 app， 拉动旁边的吧，还可以再多开一个悬浮 TikTok 和一个悬浮 Calculator 都得啊， video 还是播着听，让你同时间做四件事情，让你忙到我妈妈都不认得那一种。大平板嘛，就是要这样玩哦，而且手势操作也是优化了。第一，左上滑 split screen 分屏；第二，右上滑变小 floating window； 第三，往上推 full screen； 第四，下滑关掉。没有 lag， 没有 kick 啊，手感是很顺的。第三大更新就是它的超级终端了。打开 Super Device MatePad Pro 是 C 位，一个拖动就可以把各种华为产品全部拎在一起了。有 screen 的，没有 screen 的，手机、平板、电脑、耳机、手机全部都是可以连的，而且还可以同时连好几个。未来这个功能是可以做到很多东西的。噔噔 ，MatePad 的两大配件，第二代的 M Pencil 还有键盘，这两个东西，如果你是在8月19号到26号预购的话，是直接送你。那 M Pencil 拿来写字画画，这也完全就是没有问题啦，顺滑。但是有一个功能要特别讲的，就是多屏 Color Capture。比如画画的时候，你找不到你要的 Color， 你可以现场马上拍一张你喜欢的颜色照片，然后你打开 Notes， 直接从照片里面 pick 你的 color， 就可以开始画画了。甚至说，华为现在连接了手机之后，你可以直接用手机拍照，哪里面的颜色都大，什么照片都可以体验到了万物互联的好处没有？然后顺便讲一下 ，Notes 有录音功能，开会的时候你来不及记录你可以 record 起来，后面慢慢抄下去这样。
今晚这个东西你没有做完，你就不用回家吃饭了啦。你吃几个呀？还轮到键盘了，它叫做智能磁吸式键盘，哪里磁吸了？看好啊，这里一分为二，分身术，然后再合体术，噔噔。因为这个分身术，它可以熬成三种不同的版本。第一种就是普通的打字 mode， 第二种拆掉后面打开变成看戏 mode， 第三种熬熬熬熬到165度变成画画 mode。还有笔套也是免费的哦，洞口你对准华为的 logo 你就掉上去啊，不用的时候笔就可以稳稳收在里面，要用的时候也可以掉在平板上面啦。电池8300毫安，充满了之后重度使用一天是 OK 的。总结来说 ，Mate Pad Pro 它真的是不愧为华为最强的平板系列，因为华为给它的全部都是最好的。比如说，它是第一个用上华为哨音屏的，它是第一个有德国 Two Freiland 全局护眼 3.0 认证的，还是全球最薄的11寸平板。再用上最新的鸿蒙 3.0， 完全就是哦，硬件软件我都要两手抓的那种感觉，我要晒。如果你是商务精英学生的话，你可以考虑平板本身，但是如果你是 designer YouTuber 的话，加多这个 M Pencil 还有这个键盘 good 了啦。Pre-order 不是送的呗？是哦，送的哦，就那么浪费哦，当然是快点 pre-order 那它的价钱呢是有两个的，8+ Earbud WiFi 版本2999，8+ 256 LTE 版本3699。8月19号到26号预购的话，直接送你这个 M Pencil 还有键盘，过了就没有送了啊，到时你就要自己买了啊。OK， 平板讲完了，现在轮到了这一台最新的 MateBook X Pro 2022款。我跟你们讲，其实我真的是很爱很爱 X Pro 系列，原因有两个，第一肯定是轻，它真的很轻，第二就是美，它的颜值，无论你是看上去的那个质感，还是它的那种精致小巧的感觉， X Pro 真的是很毒。这是我用这个旧款 X Pro， 妥妥的藏青色，而新款 X Pro 它就不用青色了，它现在用蓝色，这个蓝哦有一点灰灰的，它叫做 In Blue 墨蓝，颜色一样是很低调很大气稳重那一种。最特别是手感，我原本的 X Pro 摸上去亮面平滑的感觉来的，这个新款是有一点绒布感，这个我真的是无法形容，让你们自己摸才懂。就连打开里面哦，它都是这个绒布的，它配上这个墨蓝色，给我一种中国山水画的 feel， 就很高级，爱了。屏幕14寸32比例，重量 1.26kg， 采用的是原色全面屏，支持 P3 电影级广色域和 sRGB 色域。 P3 在红色绿色会比起 sRGB 更加显色，但是这个可以根据使用情况自由切换啊。屏幕也支持 10.7E 的色彩显示，色准方面因为有 P3 和 sRGB 下，色彩准确度是Delta值少过1。这边讲一个 tips，按 FN 加 R 是可以自由切换90Hz 或者是60Hz。 MateBook X Pro 用的是 Intel Core 12代的处理器，重点它拿到了 Intel Evo 认证，这个认证是什么东西哦？我之前 video 有讲过了，反正它就是一个要够厉害才可以拿到的一个电脑 laptop 标准，而且还加入了 Super Turbo 功能，剪片啊 Photoshop 都可以胜任了。接口方面因为是轻薄本，所以它砍掉了 USB 头，左边两个 Thunderbolt 4接口加一个耳机孔，右边两个 Type-C 接口，就这样没有了，真的。所以如果你家配件全部都是 USB 的话哦，你就要注意哦，要么你就全部换掉，要么你就是买转接头。电池方面60瓦时配上90瓦快充，有一点一定要讲到的就是 Touchpad，有没有觉得 touchpad 特别大？这块 touchpad 加入了2022款的华为 MateBook X Pro 才有的独有功能，里面有8个 shortcut， 左边上下 brightness， 右边上下 volume， 上边 fast forward 或者是 rewind， 左上角按一下 minimize， 右上角按一下关掉，单指关节 knock knock screenshot， 双指关节 knock knock screen record。两个手指往内推 ，notification 吧，还蛮好大意嘞。那它的价钱是多少呢？大家不要吓到，我要抢了啊！准备好了没有？9999，没有错，真的是这个价钱。8月19号到31号买的话呢，还会送你 Microsoft Office 还有两个 Sound Joy。好了，两款产品我们已经讲完了啦。总结一下，其实 MateBook X Pro 跟 MatePad Pro 11都是华为旗下的旗舰级产品，硬件软件全部都是用最新最好的，所以它价钱高哦。也是有它的原因的啦。好了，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我们下次再给大家开箱别的产品吧，拜拜。